过来，台语的语声字，哦，这嘛足深涩。我头有讲过吼，贴字吼，日本文也有两字咧贴的，其他吼英语我都真罕哩，等于无啦。啊，佫何况讲叫做语声字，就是啦，模仿迄个声啦，这个国语个叫做拟声字，你也看，起起伏伏，起起伏伏，哩哩落落，闪闪闪闪，圆圆拐拐，这啥？起不起初，起起突突，对吧？就这样，洗洗甩甩我，古早坐迄个竹做迄款椅啊无？年久月深吼，哇，伊个小可也是讲打起也是安怎，有芳哦，坐着你那个安尼，袂讲足坚固的，所以你话会洗洗甩甩了，足熟的啊，你迄个灯光内底有物件，你甲落看卖，哩哩落落是不是？起舞起词，查甫，伫约会，拢嘛踮迄个壁角啊两个点啊，你起舞起词，英语叫做 whisper，日本叫做 society。你讲这就无成啊啦！你伊两个伫壁角啊，你把起不起厝对吧 ？OK， 前无偌久台语即摆较好啊，即摆咱台语因为教育部伊有公布迄款用字啦这有的是正经用的像我说，这字误会。就是袂晓卖，佚佗，另外一个是有，搁一个爱我这个歹用的款，就是我的。但是这两字伊嘛无采用咧，教育部无采用啦，所以这个若讲起来，台语的这个台语文的用字到目前还无讲介成熟啦。所以有个人就讲会晓写汉字，袂晓写罗马拼音，也是讲较歹读的大家较无了解，你甲写出来，你甲挂符甲写拼音，安尼人就会了解啊。